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厉害了我的国》节目。近年来，中国经济飞速发展，交通领域也逐渐往便捷化、快速化发展，这其中离不开中国交通网络的大力建设。高铁方面，京津高铁、京沪高铁、郑西高铁、哈达高铁等一条条高铁线路纷纷开通，四纵四横规划已正式完成，正逐步往八纵八横迈进，公路里程已达477.5万公里，其中高速公路达13.65万。没有中国人做不到的，高铁建设中架桥机可谓当之无愧的顶梁柱，独自包揽了全部工作步骤，即提梁、运梁、架梁于一体，一次性完成桥梁的分段组装。一段500米的桥梁，如果用人力的话，至少需要半年，而架桥机只需要短短几天就能完成。中国架桥机可以说是世界所有桥梁建设设备中的最自动化设备。曾有人拿日本、韩国的架桥机与中国对比，结果都被玩晕。三、铺轨车。中铁四局研制了一种用于铺设地铁轨道的轮式铺轨车，它的四组轮胎能像变形金刚一样自由变换，在轨道内遇到横截面或高度不一时，铺轨车会自动架起，轮胎会自动适应轨道地形，快速完成铺轨任务。可以说，铺轨车跑得有多快，铁轨就能铺多快。四、无缝钢轨。传统钢轨都是15米到25米的长度，而我国高铁铺设的无缝钢轨一根长度达500米，经过检验、打磨等一道道工序后，无缝钢轨会铺设到轨道上，最终成为几百公里长的无缝轨道。无缝钢轨不仅可以提升高铁的稳定性，还使得施工速度倍数增长。我国能拥有如此密集的高铁轨道，完全得益于这些设备的帮助，是不是应该点个大大的赞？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此结束了。如果您喜欢此视频的话，记得点击点赞、关注并转发。我们将持续为您呈现了不起的中国成就。下期再见，拜拜。